美式工厂致力于改装哈雷机车及贩卖改装精品及复古人身部品。美式工厂目前有提供美国的 Drug URSD 和欧洲的 LAMP、日本 Insiders 制品，包含坐垫、把手、安全帽等应有尽有，也可以特别为你订购。其他如排气管、轮胎以及方向灯、头尾灯、后视镜、避震器等周边配件，这里也都可以让你有最丰富的选择。LG 乐钢目前推出全彩印刷服务，已有上千家品牌厂商参与此次活动的成功案例。活动期间更是免印刷开模板费用6000元以外，来图文就能制作，有专业美编团队协助设计。